大年初二当天，我和爸妈正装静候，老酒相待，只为迎接即将来我家拜年的未来公婆以及男友。大鱼大肉摆上桌后，宋义给我发了一个文档：婚前协议。婚前协议一，女方婚后必须主动，及时退回9万彩礼。2，男方家里经过商量，一致同意可以办婚礼，但是不领证的想法，女方默认同意。3，婚房由男方父母出资首付购买，房贷由男方女方一同还款。PS， 婚房是男方的独有财产，只会写男方或其父母的名字，与女方无关。4，离婚后女方无权分割财产。5，男方去世后，所有遗产都由男方父母或其侄子继承，女方及其所生的孩子女没有继承资格。6，男方女方婚前婚后的财产各自保存。PS， 女方婚前婚后的债务自己承担，但男方婚前婚后的债务由男方女方一起承担。文档最下方赫然已经签上宋义的大名，我以为他在开玩笑，回了个表情包，并询问他和公婆还有多久到，没想到一直等到下午2点也没看见他的车影，发的那些消息也像石沉大海一般得不到回应。我拼命拨打宋义的电话，却都被挂断，最后他给我发来了一条语音，里面隐约还能听见公婆的催促。签了那个文档，我和我爸妈就下车来你家拜年，赶紧在文档最下面点进去签字吧。我和我爸妈在小区门口等了3个小时，都已经很饿了。我颤着手，一想到文档上的内容就是两眼发昏的程度，你没在跟我开玩笑？回消息的人变成了婆婆。妙妙啊，小易没有在跟你开玩笑，害你看这是闹的。我说你这么懂事的人怎么会这么久还没签好名呢？你听妈说哈，这个文档啊是我和他爸特意去请了律师咨询写出来的。你看你彩礼3金也拿到手了，你的保障是有了，那现在就该谈谈我们小易的保障了，不是？有来有往相处起来才会更愉快吗？妈知道你会理解，也不会辜负我和他爸的一番苦心的，对不？婆婆的语气虽然缓和，但不管从哪一方面听，我都觉得刻薄极了。确认他们一家不是在跟我开玩笑后，我对公婆的好印象差了几分，连带着对宋义的感情也冷了几分。我没想过他会任由，甚至支持他爸妈在大年初二这样的日子来愚弄我家。我和宋义是自由恋爱，查出怀孕后便见了父母，将订婚提上日程。因为我孕初期有先兆流产的迹象，我便被爸妈接回了家照料养胎，一直到现在5个月，胎儿成型。期间，宋义及其父母有来看望过，可他父母的表现和现在给我发语音的人简直判若两人。今天是大年初二，本来我们一家是要去外婆那边拜年的，但在1个星期前，宋义就打电话来告诉我，他们一家要在大年初二当天来给我家拜年。于是我爸妈就推迟了去外婆亲戚们家里拜年的时间，甚至为了迎接宋义一家，我和爸妈一早就忙着准备饭菜。临近12点，我爸这个抠门的酒瓮子还从梨花树下挖出了一坛20多年的陈年老酒，据说是打我出生起就埋下去的。可宋义一家呢，明明早就开车抵达了我家小区门口，却迟迟拖着，宁愿饿着肚子也不肯进来，就因为我还没有签那份荒诞的协议。愤怒填满胸腔，气得我浑身都在颤抖。客厅里，爸妈还在强撑着等他们一家子的到来，那一桌子饭菜都不知道被倒进锅里反反复复热了几遍。我又气又恼，眼泪扑簌簌往下掉，肚子一抽一抽的疼。爸妈着急围过来问我怎么了，
我不知道怎么开口，只好拉着他们坐到饭桌前，给他们一人夹了一筷子肉。哪知肉还没塞进嘴里，门铃就被按响了。宋义站在门口，扯着嗓子喊：“爸妈，妙妙，我来给你们拜年了。”爸妈一愣，赶紧换了副新碗筷，开门将他们迎进门。只有我沉默地坐在桌子面前没有动，氛围一时有些尴尬。宋义笑着解释：“路上发生了点状况，所以来晚了。对不起呀，爸妈，对不起呀，妙妙。路上不小心和别的车碰了下，发生了点争吵，所以来晚了。”爸妈有些担心，宋义摆手表示没事，一脸坦然。我信以为真，趁着去厨房盛饭的间隙，拉住了他：“怎么跟人撞了？没出什么事吧？”宋义大笑：“我不明所以。你笑什么？我笑你蠢呐。那些话只是用来向你爸妈解释来晚的借口而已。怎么连你也被骗到了？原来一孕傻3年是真的。哦，对了，我妈给你发的那条语音你怎么不回？文档的电子签你赶紧去签，害得我和我爸妈在楼下等那么久，肚子都饿瘪了，你知不知道？”我当初愣住，宋义却还在对我挤眉弄眼的。对了，这份协议的事，你不要告诉你爸妈哈，免得引起不必要的误会和争吵。总之，那份协议对我俩本身都没啥影响，不过是让我爸妈心里安心一点而已。你别多想哈，记住赶紧签哦，老婆最乖了。说完，他自顾自地端着3碗饭出去，在饭桌前坐下。而我和我爸妈的3碗饭则被留在一边。一想到爸妈今天起了一大早，又等了他们那么久，又担忧又饿的，心里就很不是滋味，不想再给爸妈徒增烦恼。我压下心里的不满，端着饭走了出去。公公和爸爸的酒杯已经斟满酒，两人聊着家长里短，宋义时不时在一旁附和。我坐在婆婆和妈妈中间。妈妈一个劲地给我夹菜，婆婆大口大口地吃着肉，分不出时间来说话。一顿酒足饭饱后，婆婆突然把话题转向我：“爱亲家呀，要我说你们家妙妙是个懂事的，又漂亮又能干，还足够听父母的话，不像我女儿，在外头上几年班就心野了。这大过年的连家都不回哦。”我皱眉。怎么听都感觉婆婆嘴里那句漂亮听话实在阴阳怪气我。不过她主动提起小姑子的事，倒令我有些许好奇。以前倒是有听宋义说过家里还有个妹妹，不过宋义似乎很讨厌这个我还没见过的小姑子。每说起她，宋义都只有7个字：自私小气爱计较。我妈笑着，没怎么搭腔。婆婆话锋一转，眼神犀利地看着我，说起这个，我倒是想向亲家母你请教请教，你是怎么把女儿教得这么听话的呀？哎呀，妙妙这种温温柔柔又好说话的性子，我可太喜欢了。我想问一下亲家母，妙妙一直以来都这么听话吗？期间就没有过叛逆的时候吗？我妈回想了一下，点了点头，没有过。妙妙是个不大让人操心的孩子，就是性子软了点，容易被人拿捏。我和他爸就担心他这一点。我和妈妈相视一笑，倒不是我有多听话，我爸妈有多溺爱我，而是我爸妈的教育方式一直是开明的。他们允许我和哥哥喊累，允许我们休息，允许我们自己安排休闲时间。当然，不管是为人处事还是人生道理，他们也会适时的用一种不让人反感的方式传授我和哥哥。这也是我和宋义恋爱期间时，他经常说我身上有一种安逸、舒适感的原因。闻言，婆婆笑意更浓了，她的手抚上我的肚子，明明是很正常的举动，我的心里却很不舒服。听话好，听话好。就怕不听话，哈哈哈！嗨，这不用担心，以后有我照顾妙妙，我肯定把她
当亲女儿对待，正好，我就想要个这样的女儿呢。我儿子能找上妙妙这么个媳妇，真是我们全家上辈子修来的福。好话我爸妈自然爱听，一时间也笑得合不拢嘴。婆婆趁机拿出手机递到我面前，放大版的婚前协议刺痛了我的眼。刚好妙妙在这，昨天别人给我发了个文档，我怎么看也看不明白，要不妙妙你帮我看看。说着，他给宋义使了个眼色。四目相对那一秒，宋义起身随便找了个借口，拉着我离开了饭桌。他一路拉着我到阳台，确认房门隔绝了客厅的声音后，他伸手抢过了我的手机，顺带连他妈的手机也拿走揣进兜里。你怎么回事啊？让你签个文档那么费劲，又是我提醒，又是让我妈提醒的。难道真的因为怀孕把脑子怀傻了不成？夹枪带棒，互对也是我们之间的一种开玩笑的方式。可此时，我只感觉这些玩笑话很刺耳。他将手机递给我，我才看见他已经替我在文档上手写签名好了。给你赶紧拿你身份证出来拍一下，正反上传上去，再提交签署就行了。这么简单的一件事被你搞得这么麻烦，还浪费了一整天的时间。我死咬着下唇，情绪有些激动。你知不知道这份协议上写的什么？你知不知道这份协议里的内容代表什么？许是没想到我反应这么大，宋义有些懵。当然知道了，就连咨询律师都是我陪着我爸妈去的，我怎么可能不知道？不过我不都跟你解释过了，不影响我两本身吗？你至于反应这么大吗？我不可置信地瞪大双眼。你的意思是，你陪你爸妈去拟定的这份婚前协议，意识到自己说了什么？宋义心虚地摸了摸鼻子。不是，妙妙，你听我说，我们相处2年，你还不知道我是个什么样的人吗？那份协议呢，只是我妈想给我一份保障，但其实它没有什么法律效应的，对你以后不会有影响的。眼泪从眼角溢出。是啊，我很了解他，但也是因为太了解他了，所以才清楚地明白他心口不一时会不由自主地拨弄衣领。我深呼吸着，抖着声音问他：那我问你，我们结婚到底领不领证？宋义一愣，显然是没想到我会突然问这么一句。会呀，当然会。我的心颤了下，他的语气分明透着不确信。那婚房呢？我和你一起还贷，婚房会写我名吗？会的，等贷款还完，我立马就把你的名字加上去。你信我妙妙？我苦笑。那财产和遗产呢？我和肚子里的孩子以后有份吗？还有债务呢？你欠的债我需要帮你还，那我欠的呢？你也会帮我还，还是说我自己还？宋义眼神闪躲，似乎终于意识到协议上的内容有多离谱。你现在怀着孕以后生了孩子，也是天天在家带孩子，又不要出去上班赚钱，能要用什么钱？又怎么会要去借钱借贷呢？我就不一样了，你生完孩子之后，肯定3-5年内都不能上班。我一个人要顶着全家的生活，还要顶着我们2个的房贷，总有支撑不住需要去借钱借贷的时候。再说遗产这事，这不是还早着呢吗？我也才24岁，还不到那时候呢。我怔了一下，有些无法相信自己听见的话。在怀孩子前，我们也曾憧憬过未来结婚的样子。我不是个事业心很重的人，但也强调过自己绝不能因为婚姻和孩子就放弃自己的前途。当时宋义连连支持，甚至口口声声说我只负责生和产后恢复，至于带孩子的事，自有他妈和月嫂，不需要我过多担心。没想到真到了这一步，他的态度和想法却和从前判若两人。你以前不是这样说的。我咬着唇，心里一揪一揪的痛。宋义一愣，显然不知道我说的是哪一点。
但掰扯了这么久，他也没了最初的耐心。以前是以前，现在是现在，以前都是想象，现在是现实。我们不能永远活在想象里，不是？为让你去拍你就去拍，这么磨叽干嘛？你还怕我会算计你不成？他故作恼怒。我发现你以前挺听话，挺好说话一人，怎么怀个孕了，变得又蠢又难沟通了呢？我冷笑，努力控制着自己的情绪，扶开了他的手。我不会拍的，不管怎样，这份协议我都不会签的。太荒谬了！宋义书弟皱起眉，脸都垮了下去。你说什么？我深吸一口气，盯着他，一字一顿。我说，我不会签你。宋义突然身体前倾，一只手高高抬起，我吓了一跳，本能地扶着肚子往后退。剧烈的恐慌和不安让我双腿发软。客厅突然的大笑打断了宋义即将落下的手掌，他抿着唇，强迫自己收回手，连说了3个好，稳下心神。一个强烈的想法在我脑袋不断叫嚣。我从没有想过，那样一个温和好脾气的人会在意见不合时有家暴的倾向。我不要跟你结婚了，我不敢，我不敢拿自己的下半辈子去赌。你说什么？我努力平复自己的情绪，强迫自己冷静下来，掠过他。等走到门边，确认在突发意外时，我能第一时间打开门救助，才重复了一遍自己的话：我要和你分手，我不要和你结婚了。吃，空气中传来轻笑，宋义整个人都在轻微的颤抖。他意味不明地扫了眼我肚子，眼里都是对我那句话的轻蔑。分手？就你这样，孩子都成型了，你跟我分手，谁还要你？还是说你想当单亲妈妈？省省吧，真到了那时候，可别来找我要抚养费。我肚子一紧，不敢相信这是宋义会说出的话，怎么不说话了？他的呼吸喷洒在我脸上。你说你还是乖乖听话多好，难不成真的想当二手货不成？我本来也想一辈子好好对你的，你为什么非要挑战我的底线？都跟你说了，那份协议对影响不到你，只是给我一份保障，给我妈一份保障而已。你一直磨叽什么呢？手机被重重拍在我胸前，婚前协议4个大字砸痛我的心，还是趁早签了吧，免得哪天我真的悔婚了，你后悔也晚了。哦，对了，这事别告诉你爸妈哦。你也不想因为这么一点鸡毛蒜皮的小事影响到我们两家和谐相处吧？话毕，他用力打开门，站在门后的我被大力推到一旁，我整个人气得呼吸不畅。直到宋义一家走了，我才浑浑噩噩地走到客厅。爸妈看我脸色不好，都围了过来，脸上都是担忧的神色。我有些愧疚地看着他们。爸爸有高血压，轻易受不得刺激，妈妈身体也不太好，每年都会晕厥一次。宋义就是拿准了这一点，相信我绝对不会将协议的事情说出来，但他考虑错了。我们全家人都有一个性子，及时止损，绝不吃哑巴亏。催促爸爸吃完降压药后，我拉着他们郑重地坐到桌子面前。宋义一家吃饭很没收拾，他们3人坐的地方，不管是桌上还是地上，都是食物残渣和口水。爸妈，我想好了，我要和宋义退婚。爸妈大惊失色，直到他们看完婚前协议后，整个家里都安静了下来。我能明显地感到爸妈的情绪起伏，直到外面天黑，爸爸才踉跄着站起身。等把孩子打了就去退婚。我哭得泣不成声，一个劲的道歉。要不是我当初那么坚定地在爸妈面前认定宋义，现在也不会给他们增添这么多的麻烦。妈妈抱着我一起哭，嘴里喊着：这算什么事？我可怜的女儿。我和爸妈的行动很快，现在打胎很艰难，但好在爸爸有人脉，拿到终止妊娠同意证明后，我马不停蹄办了住院。
当肚子里已经成型的小生命从肚子剥离那一刻，说不难受是假的。我将它留下来，装在一个泡沫盒子里，外面我还贴心地粘上那纸终止妊娠单。宋义带着一纸婚前协议来我家拜年，作为回礼，我也该给他准备一份拜年礼才是。做好这一切，我给宋义打去了电话。今天我们来你家拜年，你做好心理准备。宋义在打游戏，听见我的话，整个人机灵了起来。想好了，真乖，你们来吧。碰巧我家亲戚都在，让他们都见见和肚子里的宝贝。宋义很早的时候就检查出了弱精症，我抱着的这个也许是他此生唯一的孩子，可惜他自己选择断子绝孙。挂断电话，爸爸将车稳稳停在宋义门前。我穿着厚衣服，戴着厚帽子，抱着怀里的泡沫盒下了车。看见我，宋义只抬头看了我一眼，又继续将目光放在游戏上。他不痛不痒地说了句：“来了，随便坐，随便坐。”妈，倒茶。他的七大姑八大姨叔叔伯伯围着我看，仔细打量着我的脸和肚子，那些凝视的眼神让我浑身不自在。婆婆走出来，手里却没有茶水，她笑盈盈地接过我手里的泡沫盒，没注意看盒子上面贴着的东西，只掂了掂分量，加大了声音：“哎呦，这什么呀？拎着怪轻的嘞，咋连个包装也没有？”爸妈沉默着，没搭话。由于我穿得很厚，他们看不出我的肚子已经瘪了下去。婆婆还招呼着我坐下。我和爸妈对视一眼，沉默地往屋里走去。哪知才一进屋，我就被拉着走到一个年轻的穿西装的人面前。眼前人戴着一副眼镜，看起来斯文又精明。婆婆一顿介绍，我才知道他就是那个宋家人去咨询的律师。临坐时，宋义走了进来，看着他们两个亲昵地打招呼，互相称对方为表哥表弟，我才知道这两人是远房亲戚。我冷笑，合着这是算计，我都不愿意花钱呢。恍神间，2张4纸被摆在我面前，还有一支圆珠笔，一盒红胭脂。纸张上印着的赫然是宋义发给我的婚前协议，与上次不同，协议条款密密麻麻的又增加了几十条。婚前协议期，女方婚后所有社交账号必须绑定男方手机号码，且所有副业进账必须流入男方卡号。女方有任何吵架、殴打、辱骂、强词夺理等行为，净身出户。婚前协议20，女方婚后未经允许，不可带小孩回娘家探亲、过节、过年。婚前协议78，男方提出离婚，不管任何原因，女方都要在3天内赶到男方身边办理离婚证。不管任何原因导致离婚，财产以及孩子的抚养权都归男方。我冷笑。爸妈听完冷着脸要上来阻止，却被宋义的叔伯阿姨们拦住。我皱眉看着宋义和婆婆的笑脸，这是想逼我就范。宋义笑着，面上却是嘲弄。他虚抱住我，强行将圆珠笔塞进我的手心。签了吧，你说你非要自讨苦吃干嘛？那天在线上老老实实签了，今天也不会有这糟心事了。你知不知道，为了这事我特意将表哥留在这边过年的，有多麻烦别人，耽误别人的时间，你知不知道？我抬眼看着那名律师，他的年岁看起来跟我们差不了多远，想都没想，我嘲讽出声：你的导师要是知道自己教导的法学生出来后帮着家里干这种缺德事，怕是会骂死你。律师不在意的笑笑，那副嘴脸跟宋义家里一模一样。法学生，法学生，你猜我为什么叫法学生？掌管法律的国之栋梁啊！别废话，快签了吧，别想着在这里面钻什么空子。你不可能在一名律师拟出来的协议里面找到破绽的。
婆婆也走过来，扯住我另一只手：“快签了吧，你和你爸妈过来一趟也辛苦了，早点签完，咱们也早点吃饭不是？”说着，她伸手去摸我的肚子：“咱们肚里的乖乖宝贝也饿了是不是？”鼓起的棉服被她长满褶皱的大掌压瘪，婆婆顿时变了脸色：“你肚子怎么瘪了？孩子呢？”在场众人脸色骤变，宋义不可置信地低下头打量我干瘪的肚子。她和婆婆的手用力按压在我的肚子上，刺激的伤口有些坠痛。我推开两人，站起身走到爸妈身边。宋义回过神，胸膛剧烈起伏，拳头紧握，他双眼猩红，额头青筋暴起，但还是带着一丝希冀问我：“孩子呢？妙妙，我们的孩子呢？”我面容平静：“打了。”婆婆哀嚎一声，一口气差点顺不上来：“打了。”宋义冲上来捏住我的肩，他的力气很大，吓得我心惊胆战：“你打了，你打了！你怎么能不经过我的同意私自杀死我的孩子？”我咬着唇，极度厌烦了他这副虚伪的模样。不然呢？你的意思是你和你爸妈拿出这样一份欺负人的协议，我还要虚心接受是吗？宋义嗫嚅着嘴唇说不出话，举起的手始终僵硬在空中。偏偏那些叔伯们还拉着我爸妈，不让他们靠过来。亲戚们说什么的都有，他们说我傻，怀孕5个月了还要去引产，多伤身体呀。也有人说我倔，不过一份不影响我本身的协议而已，签了就签了呗，何必跟婆家闹不愉快？我听完笑的眼泪都出来了，原来他们和家人都长着同一个三观呐。但不管怎么说，任凭他们谁也没想到我会豁出去拿掉一个已经成型的孩子。很显然，宋义及其父母也没想到，所以才敢肆无忌惮地对我提出那么无理的要求。见我笑，公公婆婆气得心直抽抽，给我撕烂他这张贱脸！天杀的，你怎么敢？你怎么敢杀我的孙子？宋义气红了眼，连眼泪都涌上来了。天知道他有多重视我这一胎，医生早说过，他的弱精正是打娘胎带出来的。我这一胎99%是他这辈子唯一的一个孩子。我杀了你，我杀了你！贱人，贱人！你去给我儿子偿命！脖子被他的双手死死掐住，他掐的力道很妙，精准地掐在气管上，短短几秒，晕厥无力，就让我整个人都瘫了下去。爸妈的呼叫声、咒骂声在我耳边远去，只剩下一屋子七嘴八舌的支持：掐死他，掐死他！这种女人就该死，造孽哦！心狠的呢，孩子都成型了，她也舍得打掉，偿命，必须偿命！意识彻底模糊前，我听见什么东西被撞倒的声音，紧接着脖子上的力道松开了，我被人抱在怀里。我不知道我缓了多久，也许是5分钟，又也许是半个小时。我只知道周围很吵闹。等睁开眼时，我躺在车上，被救护人员围着，脸上戴着氧气罩。我坐起来，一眼就在人群里看见了远在国外的哥哥和嫂子。哥，嫂子，他们欣喜地围过来，心疼地抱着我。寒暄过后，我才发现宋义老家的一面墙都被皮卡撞倒了，周围还站着几十个我不认识的人，貌似是哥哥的朋友。原本嚣张的宋家人也都老老实实地站在一边，一言不发。哥哥看不上宋义这副怂样子，又给了他2拳。宋义原本被打肿的脸，现在又增添了几道血痕。谁给你的胆子，敢这么欺负我妹妹和我爸妈？怎么，当我在国外定居2年没回来，就以为我陆家没人了吗？话毕，各位叔叔伯伯、婶婶、阿姨、堂哥堂姐、表哥表姐都从外面走进来，每个人的手里都拿着武器，有的是小木棍，有的是锅铲。他们围在我和爸妈前面，
大有一副宋家人不给交代不会罢休的架势。宋义哆嗦了一下，原本为他出头的公公婆婆也顿时哑了声。公公打着哈哈眼：“各位，都是误会，误会。”哥哥冷哼一声，没搭理他。宋义被压着跪在我们陆家人中间，强大的压迫感竟然让他尿了裤子。看见我，他如同看见了救星。妙妙，对不起妙妙，之前是我冲动了，你跟爸妈、哥哥还有各位亲戚们解释一下，这都是误会呀。之前我都是跟你闹着玩的，这不大过年的，我想搞点东西来增加氛围嘛。我冷笑，踹开他的肩：“谁跟你闹着玩？”哥哥表情一凝，不屑地打量了眼他家的房子，最后冷冰冰吐出2个字：“砸了。”爸妈和嫂子护着我，亲戚们闻声齐齐上阵，砸的砸，摔的摔。公公婆婆除了在一旁无能哭嚎和狂叫，其他萨摩耶阻止不了。至于宋家其他人，他们溜不了，也只能灰溜溜地躲在角落，直到叔叔的棍子即将落在白色泡沫盒子上的时候，我才惊呼出声。众人的目光都放在盒子上，我只将它捧起来，轻轻放在宋义面前：“打开看看吧，你赠我一纸婚前协议当拜年礼物，我自然要给你回礼。”宋义颤抖着手去撕那张终止妊娠单，当泡沫盒子被掀开一角，宋义吓得连连大叫。打下的孩子已然有了形状，血肉混合，连着胎盘和脐带，从 B 超上看自然是好看欣喜的，但从肚子剥离出来后，模样自然是有些吓人的。公公婆婆迅速反应过来，这里面装的是什么，连滚带爬地冲上前打开了盒子。众人看见后都倒吸了一口冷气，唯有爸妈哥嫂双眼通红地看着我。下一刻，院子里发出尖锐的哭喊声，婆婆动手扒拉2下，确认的不能再确认后，她哭得撕心裂肺：“是个孙子啊，是个孙子啊！小义，是个儿子啊！啊！我苦命的孙儿，怎么摊上个这么狠心的娘哦！”公公大受打击，已然疯了。完了，完了，咱家要绝后了！完了啊，完了！宋义正愣在原地，不知道是不是被刺激得狠了。我也红了眼，倒不是可怜他们，而是因为这个孩子，毕竟我孕育了他5个月，没有感情是不可能的。可我也明白，我不能生下他。宋义不是个好托付，宋家也不是个好摆脱的，更何况宋义还是弱精，周围的邻居早就围在一起看热闹。我也不介意把事情闹得更大。那几张婚前协议和宋义弱精症的诊断证明被我递到邻居们手里，婆婆反应过来想上来抢时已经晚了。七嘴八舌的议论声和啧啧声压得宋家人抬不起头，特别是宋义，他一直将弱精症当成耻辱去看待，现在他的耻辱却在大庭广众下被扒开吃瓜，这种感觉压得他喘不过气，竟然一口气没挺住晕死过去。这下好了，原本是为我喊来的救护车，现在却拉走了他。回去的路上，我担心宋家会肆意报复，哥哥安慰我他已经打点好了一切，也是从哥哥那里我才知道，原来宋家人今天之所以敢这么嚣张，是因为他们所仰仗的地头蛇回来过年了。只是可惜，该地头蛇是在外面犯了事讨回来的，在哥哥带着叔叔伯伯们过来时，地头蛇已经被抓走了。至于宋义为何会在我怀孕5个月后突然变脸，我心里已经隐隐有了猜测。其实一切都在他和他家里知道我哥哥将要在国外定居5年的事情后，就有了蛛丝马迹，越来越不上心的态度，越来越少的看望次数，越来越不频繁的电话联络。他和他家里就是觉得我哥嫂即将长期定居国外，并且工作也在国外，以后肯定不会回来养老。
那我家的房产和钱财日后铁定都是留给我。我爸妈身体又不好，于是他们就想拿捏我，可他们显然猜错了。我哥哥和嫂子只是因为工作才选择留在国外而已，不代表就不会回来了。偷鸡不成蚀把米，宋家人就是典型的例子。大年初七过后，嫂子率先回了国外，哥哥则是请了假留下来，等我身体康复。引产手术的伤害不小，我又在宋家的时候动了气，现在必须静养。听哥哥说，宋父那边动了气，中风了，而宋母整天家里医院两头跑，家里又被砸又被推倒的，他两个安生觉都睡不好。至于宋义，消沉了好长一段时间。他们宋家之前仗着地头蛇的存在，跋扈的不行，没少欺负邻居。现在靠山没了，他们在村里也自然不受待见了。每个人都巴不得天天去看他家的笑话。宋母起初改不过跋扈的性子，还跟人争吵，被同龄人围着打骂了一顿后，老实了，不找事了。宋家的那些亲戚们就更别说了，连个电话慰问都没有。宋义打起精神后想来找我，却被我爸妈和哥哥拦在门外。他若惊，一家人欺负怀孕的媳妇的事被传到了几千公里外，现在谁都不想和他扯上关系，更加别说娶媳妇了。他拿着自己所有的存款修补了房子，又贷款给他爸添上医药费，现在更是身无分文。他明白自己这样以后铁定只能孤独终老，他不想孤独地过一辈子，纠缠了我好一阵，见我始终不松口，甚至开始在网上造谣，说我虎毒4子，收取天价彩礼。一些不明所以的网友纷纷扒出我的信息，对我进行网暴。还是我及时晒出聊天证据，这场误会才停止。宋义见没有达到自己想要的结果，便开始到处宣扬我和他私下里已经和好了，想破坏我的名声，借此和我两败俱伤。到时候我也就只能这样嫁给他了。可他又想错了，造谣是要付出代价的。在局子里蹲了15天后，他出来也老实了。哥哥临走前，怕他再来骚扰我，特意找上门打了他一顿，警告了一番。他又特意跟堂哥他们打了招呼，给了笔照顾费，让他们帮忙在他不在的这5年照拂我们家。表哥没收钱，堂哥没收钱，表示侄子照顾叔叔一家是应该的。哥哥也特意叮嘱爸妈有事不要瞒着堂哥们。爸妈应好后，他才放心地踏上飞机。去市医院复查那天，我碰见了宋义一家，他和他妈痛哭流涕地跪在医生脚边，嘴里含糊不清地说着什么，还是身旁的家属在议论。我才知道是他爸好不了了。原来他中风后情况一直没有好转，现在已经确诊全身瘫痪。宋义和他妈在医院闹了整整1天，临近擦黑才打包了行李，带着宋父回老家了。听八卦的婶子们说，宋母天天坐在家门口哭喊后悔，说自己不该算计，算来算去，到头来算的宋义断子绝孙。宋父确诊瘫痪后，宋义受了打击，整天待在家里恹恹的，一蹶不振。新年彻底过去那天，我和爸妈在家里庆祝脱离苦海，忘掉过去。至于宋义家，冷冰冰的，听说一点人气都没有。接下来我们来听下一个故事。男朋友买豆芽菜，非让我少给收银员3毛钱，我是扫码付款，也不需要找零，便没有听男朋友的。男朋友顿时怒了，房贷都压在我的身上，你既然这么大方，那你家的彩礼我就不给了。收银员拿出3毛零钱甩在我的脸上，原来是靠天价彩礼的捞女，真是不当家不知柴米贵。看着两人同仇敌忾的模样，我突然想起昨晚看到的一个帖子，如何让女朋友不要彩礼结婚。
下班后和男友在超市买菜，结账的时候，男友张强顺手抓了一把豆芽菜，刚好3毛钱。见我准备扫码付款，张强说：“给20块就行了，超市没零钱，人家找不开。”我顿时满脸的问号，我扫码付款也不需要超市找零啊，于是便没有听他的，而是扫了20块零3毛。当收款语音播报响起的那刻，张强突然崩溃了：“周娜，你是不是脑子有病？我让你扫20就行了，你凭什么多扫那3毛钱？你知不知道我每天在外面上班有多累？”看着男友满脸崩溃的模样，我以为他是工作压力太大，便不好意思地朝收银员笑了一下，拉着他准备回家。张强，有什么事儿我们回家说。可张强却一胳膊甩开我，满脸怒意地看着我：“我让你省3毛钱，你为什么不听我的？你知不知道我为了攒彩礼娶你，人都快要累死了，你就不能体谅体谅我吗？”听见张强拿彩礼说事，我脸上的笑意顿时凝固，我的余光恰好瞥见收银员小姑娘脸上的嘲讽。张强此刻依旧不依不饶：“周娜，你既然这么有钱，那有本事你家的彩礼你也别问我要了，3毛钱你都省了，彩礼钱你也省了吧。”看着他的嘴脸，我忽然想起之前一件事，有一次我特别馋车厘子，便在网上下单。张强得知后，一把夺过我的手机，直接取消了订单。娜娜，不是我说你，我长这么大，车厘子是什么样子，我都没见过，1盒200块钱，你这是在吃金子呀？你知不知道我们2个的工资要攒起来付你的彩礼？你天天这么嘴馋，我们2个什么时候才能结婚呀？想到这里，我深吸一口气，还没来得及说话，一旁看戏的收银员从钱柜里面抽出3毛钱，直接甩在我的脸上。怪不得这么大方，原来是个靠彩礼的捞女，真给我们女人丢份。面前的张强看见收银员拿钱砸我，非但没有任何反应，反而冲着围观拿着手机拍摄的路人大诉苦水。为了攒彩礼娶她，我已经好几年没买过新衣服了。如果不是为了攒彩礼，我现在想躺平就躺平。用得着像现在这样辛辛苦苦的当牛马吗？路人们不明真相，也开始义愤填膺地指责我。我一时之间有些慌乱，赶忙拽着张强的胳膊，让他有什么话回家再说。可是张强却根本不理会我，说什么也不愿离开。围观的路人越来越多，就在这时，收银员却突然鄙夷地看着我：“回什么家？一个好好的大男人都被你逼疯了！我要是你，现在就立马保证结婚1分钱，彩礼也不要了。”收银员的这番话顿时遭到了路人们的一致认同。对呀，结婚是2个人过日子，干嘛把好端端的另一半给逼疯？我们以前结婚的时候，彩礼就10块钱，现在生活不照样都好好的？他们都指责我，说是我把男友给逼疯了。可事实根本不是这样的呀，彩礼是我和张强一起在攒，我的工资还比他高，而且我妈也事先告诉过我们2个，彩礼只是走个过场，等我们2个结婚后，会1分不差的还给我们2个。而且说起最辛苦的那个人，应该是我才对呀。我记得有一年夏天，我在购物软件上买了一双新的帆布鞋，张强趁我不注意，将鞋码改大了2码。他说：“买大一点，你冬天就可以套厚袜子穿了，就不用买新鞋了。”可他自己脚上永远都是合脚的应季节鞋子。一旁的收银员此刻还在添油加醋，各种讽刺我。张强像是找到了知己，2个人不遗余力地指责我。看着2人同仇敌忾的模样，我突然想起昨天晚上偶然看见男友手机上的一条帖子，
如何让女友不要彩礼结婚？下面有一条高赞回答。大庭广众之下，逼迫女友说出自己不要彩礼。想到此处，我沉默了一会儿。收银员和张强对视一眼，脸上都露出得意的笑容。我弯下腰，捡起掉落在地上的3毛钱。收银员说：“现在知道3毛钱的不容易了吧？彩礼还要不要了？”他话音未落，我直接将3毛钱揉成团，扔进他的嘴巴里，把他呛得直干呕。你这么大方，3毛钱说不要就不要？这菜超市是你开的，你们老板知道你这么大方吗？张强一愣，说我为什么欺负一个无辜的收银员？让我道歉。我直接反手一巴掌，将他打翻在地，骂了一句脏话，踩着高跟鞋扭头离开了，回到了租住的房子。要知道，这间房子的房租都是我一个人付的，张强1毛钱没掏，真是可笑，占着我的便宜。我都没喊委屈，自己倒先叫起来了。我刚准备用钥匙打开门，一旁突然窜出一个老太太，赫然是张强妈，手里还提着一个外卖。她一脸不耐烦地催促我：“磨叽什么呀？我手里的外卖都快凉了，要是把我肚子吃坏了，看我儿子不揍死你！”我眉头皱起，要知道张强妈才舍不得点外卖，手里的外卖都是从小区别人家门口顺的，每当被人家通过监控找上门，便把一切责任推给我，让我掏钱解决，还理直气壮地说：“你是我儿媳妇，你不解决谁解决？这还没过门呢，你就不打算孝顺我这个婆婆了？”当得知我原价赔偿给别人外卖钱，她还反过来骂我：“你是傻子吗？外卖都进我肚子了，还给别人赔钱？你不会和他闹啊？真是个败家娘们！”我手中钥匙开门的动作停了一下。你又跑去偷别人外卖了？张强妈一愣，没好气地指责我：“什么叫偷？外卖就放在门口，是我顺手拿的。不会说话你就少说话，竟让人生气。”看着他这泼妇无赖的模样，我假装惊讶地大喊：“张强，你今天怎么回来这么早？”张强妈瞬间扭过头，准备迎接自己的儿子，可半个人影都没有。等他转过头，我早已经进了屋，将大门反锁。张强妈破口大骂：“小贱人，滚出来！这是我儿子的家，你凭什么不让我进去？我看你是想死了！”张强妈声音越喊越大，我透过猫眼看去，她直接将外卖砸在我的门上，汤水顺着底下的门缝流进了我的屋子里。张强妈更是一屁股坐在地上，撒泼打滚，哭天喊地：“你这个贱货，还没过门呢，就想把婆婆赶出家门？要是我儿子娶了你，我以后真的没好日子过了！”我越听越气，狠狠地踹了一脚门：“喊什么喊？我和你儿子分手了，没机会给你当冤种儿媳了。”张强妈愣了一下，满脸的不可置信：“你凭什么跟我儿子分手？我没同意。你这人怎么这么自私？没经过我这个婆婆的同意，你有什么资格分手？”这时刚好有楼上的邻居路过，张强妈哭得更加大声：“大家都来看，你们小区住了个捞女，骗我儿子的彩礼钱，还让我儿子给她买房，现在把钱花得差不多了，要一脚把我儿子给踹了，大家都来评评理呀！”邻居看了一眼，没有如同张强妈预料的那样留下吃瓜，而是不耐烦地说了一句：“我媳妇在家里睡觉呢，你少在这里撒泼，要是把我媳妇吵醒了，有你好看的！”张强妈吓了一跳，待到邻居走后，她趴在门上，声音怨毒地威胁我：“要和我儿子分手也行，但你这些年吃我儿子、花我儿子、住我儿子的，都必须还给我们。还有那个房贷，就算你们分手了，这钱也得你来还。”我真是被张强妈的自私给气得怒火飙升，就10万块钱彩礼，
我每个月工资1万，攒下7000给张强当彩礼，张强工资就3000，每个月还要抽烟喝酒，就攒500块钱。至于那个房贷，是我和张强谈对象后，张强非要买的，说什么要给我一个家，可每个月2000的房贷都是我一个人在还，而且房本根本没有我的名字，写的是张强妈妈。对此，张强是这样说的：我妈拉扯我这么大不容易，我这也是给她一个保障，等我妈100年后，房子不还是咱们2个的。我越想越气，直接打通张强的电话，询问他现在在哪里，让他滚回来，把他妈妈带走。可张强却说，有什么事晚上回家再说，我正上班呢。好啊，刚才那么崩溃，转眼就跑去公司上班了，这分明是一点都不在乎我们之间的感情。张强妈此刻还在外面嘀嘀咕咕的小声诅咒我，趁他不注意，我直接一把推开门，将他掀翻在地。他哎呦一声，捂着自己的腰，大声喊着自己的骨头断了。我理都没理，直接打车前往张强公司。见我不理会自己，张强妈挣扎着起身，也打了一个车跟在我的身后。出于好心，我打了个电话让张强下楼，并没有直接去他的公司里面闹。这时张强妈也下车了，她捂着腰，满脸怒意：周娜，你还真是一点脸都不要了！我儿子花钱租的房子，你凭什么不让我进去？我刚想开口，张强一路小跑过来，满脸尴尬地将我拉到一旁，小声地说：周娜，你这不至于，就因为3毛钱，你还跑我公司来闹，还带着我妈，你是想让我丢了工作吗？我一脸厌恶地看着他，你没事吧？可张强根本没听懂我话语里面的嘲讽，而是自顾自地说：娜娜，我省这3毛钱，也是为了我们2个的未来着想。你不知道现在小孩子的奶粉有多贵吗？那种几10块钱一罐的，全部都是假货。你想让我们的孩子以后吃假奶粉长大吗？变成大头宝宝？眼见张强越说越激动，又再次扯到彩礼，我深吸一口气，冷冰冰的开口：你还真是辛苦啊！为了让你以后不再这么辛苦，我们2个分手吧。现在住的那个房子，房租是我交的，你赶紧收拾东西滚蛋！张强顿时急坏了，而一旁的张强妈没听到具体的对话，只模模糊糊地听到张强说搬房子怎么样，怎么样，便一脸激动地开口，拍着手喊道：好儿子干得漂亮！房租既然是你交的，你就应该硬气一点，让这个贱女人赶紧滚蛋，滚出我们家！张强脸色瞬间变得煞白，急忙小声地劝阻我：娜娜，算我求你一次，我妈把我拉扯这么大不容易，别让她知道房租不是我交的。我不想让我妈妈觉得我一个大男人没本事，还要靠女人吃饭。看着张强这厚颜无耻的模样，我啧啧几声，见过不要脸的男人，这么不要脸的还是第一次见。我说：那你想让我怎么办？张强以为我低头了，嘴角顿时一喜，先冲着他妈笑了一下，然后一脸严肃的大声呵斥我：周娜，今天这事不是我说你，我妈把我拉扯这么大不容易，你怎么能让她这么生气？你赶紧把妈带回去，再做一顿鲍鱼和龙虾，让妈消消气，说不定我还能原谅你，让你继续和我住在一起。张强妈闻言不屑地切了一声：我儿子心真是软，要是放在我身上，我今天非得把你赶出去不可。我儿子这么优秀，根本不缺女朋友，母子2人，你一言我一语，根本不给我机会说话，等2个人将我数落够了。张强推着我，让我带着他妈妈打车回家。周娜，你还愣着干嘛呢？还不赶紧请我妈回家，给我妈赔礼道歉。说话间，张强妈已经慢悠悠走了过来，
胳膊搭在半空，等我搀扶他呢。我呵呵一笑，在张强期待的目光中，直接将他妈胳膊一把打飞。母子二人的表情瞬间又惊又怒。张强满脸怒意地看着我：“周娜，你别给脸不要脸，惹恼了我妈，你信不信我将你赶出去？”将我赶出去？看着张强满脸认真的神色，不是吧，哥们，你连自己都给洗脑了，真以为房租是你付的？我深吸一口气，直接朝周围不敢上前吃瓜的路人吼道：“走过路过，千万不要错过，大家赶快离得近一点来吃瓜。我付的房租、水电费也是我交的，这对母子竟然想把我赶出去！大家快过来帮我评评理！”张强显然是没有料到我会这样干。等到路人纷纷围观上前，我直接将手机里的付房租记录，还有水电费缴纳的截图展示给众人看。张强妈满脸不可置信，声音颤抖着说：“假的，肯定是你 P 的图。我儿子给我说过，你上班根本挣不了多少钱，房租啥的都是我儿子掏的，你少在这里颠倒黑白。”张强脸色惨白，赶紧朝着围观上来的路人说：“他交房租很正常啊，我每个月的工资全部上交给他了，我身上基本不留钱。”说完这句话，张强一脸求饶地看向我，嘴里小声地说：“周娜，你不要再这么任性了，你信不信我跟你分手？”我怎么也没有想到，张强此刻还认为我离不开他，试图用分手来拿捏我。张强妈一听，儿子的工资全部上交给了我，立马一拍大腿，一屁股坐在地上。大家都来看，这个女人不知道给我儿子灌了什么迷魂汤，把我儿子的工资全部给拿去了。怪不得我儿子每个月都没钱孝敬老娘，都怪这个狐狸精，大家都要给我做主。眼见张强妈如此给力，我自然也不能闲着，直接调出自己手机里的工资流水记录。我每个月工资1万多，你每个月工资就3000，我需要你给我上交工资。张强支支吾吾的不说话，围观的路人这下也看明白了，直接对着张强破口大骂，自己没本事吃软饭，还满嘴谎话。姑娘赶紧跟这种男人分手吧，要不的。我点点头，既然已经撕破脸皮了，刚好借此机会将房贷那个事情说清楚。张强，当初那个房子的首付是我妈给钱付的，你必须还给我。还有这大半年的房贷都是我一个人在还，钱你也必须给我，房子就归你了。没错，这个房子的首付当初是我妈出的。我妈本来说户主的名字必须写我，可我当时爱惨了张强，在他的花言巧语之下，竟然直接把名字改成了他妈妈。一听到我提这个事，张强满脸不愿意，先是将围观的路人赶走，然后拽起他妈妈，讥讽地对我说：“当初这个首付的钱是你妈自愿出的，我凭什么给你？再说了，那钱是你妈的，跟你有什么关系？你有什么资格问我要？想要这笔钱，就让你妈亲自来跟我说，你没资格懂吗？”眼见张强在这里胡搅蛮缠，我也不想和他废话，扭过头直接就走，打算请一个律师，利用法律的手段要回这笔钱。可我回家的路上，张强妈却一直鬼鬼祟祟地跟在我的身后。我扭过头问他想干什么，张强妈见自己被发现，也不再躲藏。我管你房租是谁交的，但是我儿子的东西在房子里面，我必须跟着你。我害怕你趁我儿子上班，将他的东西给占为己有了。我真的是又气又笑，他儿子身上的衣服都是我花钱买的，家里哪有他儿子半点东西。我还记得，当初我和张强同居的时候，张强妈来过一次，说等我以后和张强有孩子后，必须让我住月子中心。
现在的女娃生孩子，家家户户都住月子中心。娜娜，你既然是我的儿媳妇，那你必须也住，这样对你坐月子有帮助。我当时还感动得不行，可谁知道张强妈接下来却说：“娜娜，你家里有钱，你妈都能拿出钱付房子首付，这坐月子中心的钱也让你妈掏吧。”现在想想，当初的我真的是恋爱脑中毒了。看着此刻张强妈理直气壮的模样，我深吸一口气：“你滚不滚？你要是不滚，我就去你儿子公司闹了。你信不信我能让他失业？”张强妈一听这话，顿时满脸怨毒地看着我：“算你狠！要不是我儿子现在正当事业上升期，我今天非得跟你没完。”看着他离去的背影，我差点笑出了声。你儿子还事业上升期，3000块的工资都拿了1年了，还往哪上升？我刚回到家，我妈就给我打来电话：“娜娜，你是不是又和张强闹矛盾了？张强电话都打到我这里了，到底怎么回事？”好啊，我本来不想告诉我妈这件事，害怕影响她的心情。可谁知道张强直接恶人先告状，于是我原本将菜超市发生的事情和今天张强妈的事情尽数告诉了我妈。我妈听完后，先是沉默了一会儿，紧接着瞬间爆发：“张强这个不要脸的家伙，还有他妈也不是个东西，欺负到我女儿头上了，看我不把他们2个的脸给挠烂！”我赶紧劝我妈别激动，说自己会动用法律的手段，拿回属于自己的一切。好说歹说了半天，我妈的情绪才慢慢缓和下来。当初给你们2个钱，是想让你们小2口的日子好过一点，真是知人知面不知心。幸好还没有结婚，现在一切都还不算晚。得到了我妈的支持后，我直接给张强发去消息，让他把我们专门攒彩礼的银行卡里面我存的6万块给我退回来，然后再把我妈付的房子首付，还有我这大半年还的房贷，全部算清楚还给我，要不然我就要起诉他了。可谁知张强根本不怂，说是让我先等一会。过了好大一会儿，他突然给我发来一个长截图，这是我们这些年从大学到现在谈恋爱的所有花费。既然你决定和我分手，那这些花费我们必须 A 一下。你先看完再说。我点开他发过来的账单一看，差点气得背过气。麻辣烫39，其中的粉带是你非要吃，你必须给我60%的钱。酒店钟点房99，你必须掏1半的钱。我越看越气，直接对着他破口大骂：“你还算个男人吗？张强，你要不要自己看看你发的这是什么东西？”简直气得我乳腺癌都要发作了。他回的消息我也没有看，而是直接找到一个律师，委托他帮我起诉张强。可令我没想到的是，晚上的时候，张强竟然还有脸回来住。他将门拍得砰砰作响，周娜赶紧开门：“你换门锁是几个意思？为什么不告诉我？”我的沉默简直震耳欲聋。我拉开门骂道：“张强，你作为一个男人，真的一点脸都不要了吗？房租是我交的，这房间里的所有东西都是我花钱买的。我不想让你住，你就赶紧滚蛋。我也不想和你扯皮，我已经委托律师了，到时候你和我的律师谈吧。”可张强依旧不罢休，又提起以前的事：“是你花钱又怎么样？那我这么多年的青春损失，谁来赔偿我？之前你非要去小吃街吃鱿鱼丝，然后害得我被黑心老板坑钱，这事儿你忘了吗？我告诉你，周娜，你要是跟我分手，这1分1毛钱我都要跟你算清楚。一提这事儿我就来气。什么叫我非要去小吃街吃鱿鱼丝？分明是他自己那天刷短视频，说什么小吃街的鱿鱼丝有折扣，要去多买点囤起来。可谁知竟然是个黑心商贩，
一番折扣下来，一小袋鱿鱼丝竟然要300多块钱，说是什么深海鱿鱼。我气得和老板理论，张强在一旁却被吓破了胆，拉着我的胳膊对我说：“破财消灾，周娜，你看那个老板纹龙画虎的，不像好人，我们就当破财免灾了。赶紧回家吧，连报警都不让我报。”想到这里，气得我破口大骂：“人家老板坑了你，你没本事找别人理论，在这里给我撒泼，亏你还是个带把的。”张强被我说得脸红脖子粗，你懂什么？这叫幸福者退让原则。我嗤笑一声，还幸福者退让原则？退让的连报警都不敢了。张强依旧嘴硬，推搡着我就想进门。可就在这时，楼上的邻居突然跑下来喊道：“大晚上的吵什么吵？还让不让人睡觉了？1分钱房租不交，还有脸占人家女孩的便宜？赶紧滚去小吃街，要你的破鱿鱼丝钱吧！再逼逼赖赖的欺负人家小姑娘，信不信我揍你？”邻居的一通输出，直接将张强给吓跑了。我委托的律师告诉我，走法院程序有点慢，尽量还是让张强知道害怕，自己主动将钱还给我。于是律师便打电话告知张强，要是他再拒绝赔偿，等到了法院上，他将面临更严重的后果。张强瞬间害怕了，不过他却没有联系我，而是越过我找到了我妈。我妈本来拒绝让他进门，但他却死皮赖脸，就坐在我妈的门口，引得来来往往的邻居侧目。我妈只好让他进去。刚一进门，张强就掏出了口袋里的金镯子，满脸笑意：“妈，我和周娜就是闹了点小矛盾，你劝劝她。我们2个都同居这么久了，要是现在分手，我倒是无所谓。但是对周娜的影响可就大了，这要是传出去，周娜跟二婚有什么区别？”我妈一听张强这略带威胁的口吻，当即暴脾气就上来了，直接一巴掌呼在张强脸上：“张强，你这是在威胁我吗？我还今天就告诉你，我无条件支持我女儿和你分手。我女儿这么优秀，世上的男人想要多少有多少，你算个什么东西？就算我女儿以后嫁不出去，也有我这个当妈的来管。你少在这里狗拿耗子多管闲事。你要是再在我家里面出言不逊，你信不信我今天打死你？”我妈发飙的威力可不是常人能比的，直接冲进厨房里，拿了一把菜刀出来，差点把张强吓尿了。而我今天下班回家，刚好想回我妈家看看她，就看见了这一幕。我太了解张强的抠门本性了，深知他才不会买一个金镯子给我妈。于是我便先劝我妈将菜刀放下。张强见我回来，害怕的情绪才缓和了一点，颤抖着嘴唇看着我：“娜娜，我给你妈买了个金镯子，是真心想跟你复合，可你妈不识好歹，非要拆散我们2个。”看着满嘴跑火车的张强，我真是觉得荒唐可笑。当初我在学校怎么就看上了他，还对他这种人有了恋爱脑？我妈听完这句话，又差点冲进厨房，说是要点燃煤气，将张强给烧死。我拿起张强送给我妈的金镯子，啧啧几声。我记得我有一个朋友是干黄金回收生意的，既然你这么好心好意送我妈一个金镯子，就刚好把这金镯子给回收了吧。张强一听见我说这话，顿时激动起来，一把夺过我手里的金镯子，狠狠地摔在地上：“周娜，你不想跟我复合，也没必要羞辱我。我刚把金镯子送给你妈，你转头就要回收，你是什么意思？而且这个金镯子是我的，我今天拿过来，只是让你妈瞧瞧，也没说非要送给她。你有什么资格卖掉我的金镯子？”我慢悠悠地捡起地上的金镯子，讥讽地看着张强：“哟，这金镯子是不是9块9买的？
怎么摔了一下，还掉漆了呢？张强脸色一白，撂下一句狠话，落荒而逃。法院起诉是需要时间的，既然张强死活都不愿意还钱，那我只好让律师起诉他了。这天，我正在公司上班，张强突然给我发了一条消息，我并没有点开，可他却接连发了好几条。我皱着眉头打开一看，张强，周娜，听说你最近完成了一笔大项目，公司给你发了3万块钱奖金。我缓缓发过去一个问号，公司给我发3万块钱奖金，跟他有毛线关系？张强，这么一大笔钱，你不得给我发个红包庆祝一下？我好歹是你的前男友，你发奖金也算是喜事，别这么吝啬。我沉默几秒，回复了一个无语的表情。对于他这种无耻的行径，我连脏话都骂不出口了。张强，也不用发多少，给我发个1万就行。我刚好买个新游戏本。我不是你妈，你找错人了。回复完这句，我直接反手将他的所有联系方式拉黑，免得他再来毁掉我的心情。但不管怎么说，项目的成功还是让我很有成就感。于是我便下班去菜市场买点菜，打算晚上吃火锅，犒劳一下自己。可谁知道，等我结账的时候，又再次碰上那个女收银员。她胸口上的牌子写着名字陈小雨，挺好听的名字，但人品就差得不行。我转身就想把菜拿到另一个收银台结账，可陈小雨却阻止了我，一把抓住我手里的菜。周娜，你都走到我收银台跟前了，又想换地方，你这是瞧不起我？我皱眉看向他，没等我开口说话，他又说：“你有什么资格瞧不起我？你真是不当家，不知柴米贵，把一个大男人逼得3毛钱都要省，自己却还装假大方，靠着彩礼的捞女，谁娶了你？真是倒了8辈子霉了。”虽然不知道陈小雨为什么对我敌意这么大，但我显然不会放过他。我直接拨通了超市墙壁上经理的电话。等经理来的时候，我已经和陈小雨吵了起来。见到经理来了，陈小雨直接哭了起来：“经理，这个周娜欺负我，你可要为我做主。她嫌我是个收银员，就瞧不起我。可在我看来，工作并没有高低贵贱之分。我是收银员，怎么了？我也是本本分分，老老实实赚钱呀。”这一番颠倒黑白的话语，差点惊掉了我的下巴。不明真相的路人也看着我开始窃窃私语。我冷笑一声：“经理，这里有监控，你直接把监控调出来，看看事情到底是怎么样的。”经理刚开始还想将大事化小，让我有什么事去办公室里面说，我直接表示拒绝。经理万般无奈，只好在大庭广众之下播放了手机上的监控。在我的有意引导下，我让经理将那天张强在的监控也给调了出来。陈小雨的脸色顿时惨白无比。当看着陈小雨从收银柜里面抽出3毛甩在我的脸上时，经理的脸顿时都绿了。陈小雨，菜超市是你家的吗？顾客都没要求抹零，你凭什么擅自做主，还用钱砸顾客？我告诉你，你被解雇了。围观的路人也对着陈小雨破口大骂。陈小雨面红耳赤，赶忙转身就跑。经理叫住了他，把我们超市的围裙留下。从我的视角看去，陈小雨的脸色已经红得发黑了。等他离开后，经理连忙给我道歉，还给我免单了今天的菜品，并且还送了我一张超市的购物卡。或许是我的态度太过强硬，张强毕竟也是大学生，显然知道一旦上了法院，自己任何好处都讨不到，便将我攒的6万块钱彩礼和房子的首付，还有我缴纳的房贷，通通还给了我。我很好奇，张强月工资3000，
怎么能把这些钱还给我？难道是将那个房子给变卖了？不过张强却拿他妈手机给我打来电话：周娜，别以为我离开了你，日子就会过得不幸福了。那个房子我并没有卖，而是贷款了一笔钱，再加上我妈的养老金，凑钱还给了你。哼哼，以后这个房子再跟你没有半毛钱关系。实话告诉你吧，我马上就要和陈小雨结婚了，我无缝衔接，气死你！陈小雨就是菜市场的那个收银员，气死我！显然是不存在的。要知道，张强的工资只有3000，那个陈小雨也失业了，现在是把我的钱给还了，但每个月还有房贷，看他们两个怎么办。两个人为了不留遗余力的气我，天天在我上下班的路上手挽着手，一脸甜蜜的模样，但我却并没有生气，而是满心的祝福。两位这甜蜜的模样，真是羡慕死我了。但是我很好奇，你们两个天天这么闲逛，房贷怎么办？难道二位有积蓄？陈小雨有没有积蓄我不知道，张强显然是没有。张强不愿意在陈小雨面前丢面子，强撑着说：房贷我妈来还，我妈都这么大年纪，肯定攒了不少，就不需要你来操心了。这下可给张强妈气得半死，自己的养老金都拿出来给儿子了，现在儿子竟然还惦记上自己的棺材本了。可张强妈却不敢惹张强，而是找上了我，把所有的责任都怪到了我的身上，在我家门口大吵大闹。周娜，你给我滚出来！要不是你和我儿子分手，我儿子至于要用我的棺材本还房贷吗？你个不要脸的东西！你和我儿子分手，可把我害惨了，你必须对我负责。我冷冷一笑，这母子两人的无耻程度，简直不分高低。以前是牺牲了我，才换来他们母子二人的幸福生活。眼见张强妈依旧赖在门口不走，我索性直接拿手机开启了直播。进来一个网友，我就将整件事的前因后果讲一遍。网友们义愤填膺，直播间的热度蹭蹭的往上涨，在线人数很快就来到了10万加。不少网友很快就扒出了那天我和张强在菜市场吵架的视频，包括我和张强妈在张强公司楼底下，还有我和陈小雨在超市里面吵架的视频。不得不感叹网友们的强大，视频串联在一起，直接证实了我所言非虚。网友们气得不行，对着张强母子还有陈小雨破口大骂。不少网友可怜我，还给我刷起了礼物。直播间的热度很高，很快陈小雨也刷到了直播间。看着张强妈丢脸的模样，陈小雨直接叫张强将他妈给带回来。等到陈小雨和张强赶来时，张强妈还不知道我直播的事情，一直坐在门口哭天喊地，让网友们看笑话。张强让他妈往回走，可他妈根本不听。这下可把陈小雨气死了，直接伸手拽着张强妈的头发：泼妇，你丢不丢人呀？你知不知道你都成网上名人了？你到底想害死谁呀？赶紧给我往回滚！张强本就欺软怕硬，他妈妈也一样。见陈小雨这么凶悍，张强连一个屁都放不出来。而张强妈这些好吃懒做，显然也不是陈小雨的对手，直接被拖着下楼，发出猪一样的惨叫声。不过这还没完，张强只要去公司上班，他妈妈就和陈小雨在家吵起来。两个人吵着吵着就来到了张强的公司，再加上我那天直播的视频，恰好被公司领导看到，于是张强直接被辞退了。陈小雨见张强下岗，而张强妈死活都不愿意拿出棺材本，于是便果断和张强分手。而张强也没了工作，房贷自然也是还不上，而且那个房子现在也降价了，简直是祸不单行。
于是张强只好将房子变卖，但还差银行好大一笔钱。听见张强拿彩礼说事，我脸上的笑意顿时凝固。姓张强和他妈一时间没地方可去，再加上之前的直播事件，没一个人敢录用张强。母子二人之后回到了乡下，张强也染上了酗酒的毛病，整天和他妈妈在家里打架，村里人也瞧不起他们，整日背后嘀咕他们母子。这一切都是陈小雨后来打电话告诉我的。他还告诉我，当初在超市那3毛钱是张强在网上受到一个帖子的启发，给了他几百块钱，让他陪着自己演一场戏，好让女主不要彩礼结婚。我淡然一笑，这一切跟我有什么关系呢？听说陈小雨因为网友们流传的各大鬼畜视频，日子也不好过。陈小雨顿了一下，周娜，你应该感谢我，是我让你认清楚了渣男。你能不能在网上发一个澄清视频，证明我也是受害者？我冷冷一笑，直接挂断了电话。这时，老板的助理过来找我，满脸笑容。周娜，你的新项目又大获全胜，老板说让我通知你一下，晚上给你举办庆功宴。听说你又要升职加薪了哦，老板现在可是非常看重你。我抬头看向窗外，给我妈打去电话，妈，我又涨工资了，你别一个人在乡下住了，就在城里买套房子，跟我住在一起吧。麻烦什么呀？你住城里还能给我做饭，你别推辞了，我明天就开车回家接你。我微微叹气，以前的我真的很傻，竟然因为张强容忍了那么多事情，可最爱我的妈妈却一个人孤零零地待在乡下。幸好我醒悟的不算晚。喂，老板，晚上的庆功宴可不可以推迟一下？我想回家接我妈妈，来和我一起住。